那个。黄金和大鱼，你家是不是？拆散了一对。好，那几位啊，先冷静，先冷静，先让大家冷静下来。还从今天开始。大家好，我是白举纲。好。大家好，我是黑炭。大家好，我是张阳的。大家好，我是左大爷。冷静一下好不好？对，我们要聊天的。对，我们要聊一下你们想要听到的东西的。今天几位都很奇怪啊，上场都像要西天取经一样。对啊，那个各种法宝，小白拿着这个。对，我听说这个是每个人代表自己童年梦想的这个一个小礼品。对，那个对，像你那个枪是什么？你是想要？没有，我拿这个枪。我小时候读幼儿园的时候，我特别淘气，然后就喜欢玩枪打人，然后装醒别人，中间打架。然后读幼儿园的时候，我就有一个梦想是当黑社会老大。哇！但是是好的黑社会。好的，好黑社会，好坏吗？好社会老大。那现在还想当老大吗？他现在。如果有机会也可以。为什么小时候会想当黑社会？黑社会是什么意思？就好的黑社会就是他不会去打好人，他不会对付好人，他不会去抢劫银行什么的，但是他会帮助很多的贫穷人、劫富济贫的这样的地方，就是大侠的感觉。啊，看得出来。所以其实我就希望有一个哆啦 A 梦可以帮我完成我的作业。哦，是这样的意思吗？但是后来呢，我发现哆啦 A 梦可以帮我实现很多梦想。对对，所以其实我的心中就是一直住着一个哆啦 A 梦，希望它能帮我实现。我觉得，我觉得哆啦 A 梦今天应该许第一个愿望，变白。对，装一下。来，大家看啊，谁真谁白，大家自己记得清楚了。我叫他打的这一套，我也给你抢这套装。小护士，不变白是吧？对。然后小护士，杨洋拿这个就是护士，我知道。对啊。那小时候的是哪一个梦想？小时候的梦想是做一个医生。然后什么救死扶伤之类的，哦，救死扶伤，对，然后就经常会去打针的时候就会偷这个军管之类的，然后会帮过家家的时候帮别人找一票，敢加黑社会老大，黑社会老大也有生病的时候，对不对？然后就是经常会扎哭。小时候梦想其实做一名医生，对。那你小时候有没有假扮那种，就是来小朋友你过来，我是大夫，我来帮你扎一针。哎，不要哭。对，就这种角色扮演是吗？对。角色扮演。对。有过有这样的扮演啊？那是财政啊。这个对，很明显就是想做一个亿万富翁。对，小时候想买的东西太多了。对，现在梦想成真了吧？啊，梦想已经成真了。对，梦想成真了，打斗地主赢了挺多钱。对啊，我觉得这边都很正常，这两边特别奇怪。西天取经，拿的金箍棒，很奇怪吗？对啊，奇怪。为什么是龙？因为就是怎么说，这应该是天生里的东西吧。我小的时候对龙没有任何概念，但是家里的老物件。像椅子呀、钟表都会有这个图案，然后从小对龙就特别的向往，就是只是中国特别向往，想变成一条龙是吗？不，你想纹身谁条龙？我想纹金龙。其实，对，想与它有接触吧。其实，在阴天下雨或者是那种就是天气不好的时候，我都会去看。我觉得咱俩是对头啊！我从小一直喜欢的是哪吒呀。站着别动，我要抽筋拉皮。你看，剑内都不高兴。对啊，就悟空哪吒。
这个大宇今天带的是耍杂技的吧？应该。其实这，我跟你说，我这个金箍棒就是从他这个龙这儿抢的。但是你这个棒子尺寸有点短。不，他的尺寸。并不是他喜欢的尺寸，反正你是，然后你是他的尺寸，那是你的尺寸大吗？你们想的跟我想的一样吗？哇！臭流氓一个个的，这是他最背长的，是不是？对。哎，所以大宇小时候是想当孙悟空的，但倒不是啊，因为这个金箍棒，但我其实最喜欢的是这个。这个是龙珠，龙珠里面有一个叫孙悟空的人，跟他名字是一样的，但是性格是不一样的。对，我小的时候就期盼能像孙悟空一样，然后去经历各种不可思议的冒险。然后对啊，这是他呀，可以，本舞台禁止秀恩爱。那你习惯了，你小时候有没有练过一些什么？就比如孙悟空的功夫啊，龟派气功啊，这算了，这个太水。不，我可以展示一下啊！我就来秀一下，来，帮我拿着。好，远点，借身上血。好嘞。孙悟空，如果刚开始的话，要从头脑开始走。哒哒哒哒哒。太阳拳，对不起，快点，你现在是疯了，赶紧别。哎，医生，给他打个针。哎，医生。之前对的时候，他说他要秀功夫，我以为真的是秀功夫，我以为你特别期待他能感觉出来。又恢复气功了，但是一般用日语说的会比较有感觉。你完全在我意料之内了，这回对。其实你龟派气功可以打观众，观众会配合你来配合一下啊，你们倒一下啊。反应啊，这是应该是很怨的吧，应该是很怨的。小故事好，那王青其实不光个儿高啊，但他还是一个霸道总裁。并没有。还好吗？哎，等会你多高啊？你多高？我有，你感受一下。没有啊。我1.73米，我来验证一下，你怎么也得1.95米吗？我有1.8米。两米吧，别比了，都1米多。对，都1米多，都没到2米。就我站在他旁边，可以治好我多年的颈椎病，我觉得吧。别人家过分了。一股臭味啊！我对不起啊！好，当着你的。我们今天就先不秀恩爱了啊。今天其实到场上呢，每个人都是有梦想的，梦想怎么实现呢？就要靠我们接下来的游戏来实现。我们游戏之前还是要进行一个分组的，分组的方式呢比较奇特，看脸。你问个霸道总裁，你要需要看脸。所以说我是一个人也看不到。霸道总裁需要看脸吗？是的，你长得太丑了，你凭什么说你自己一个人？有什么？不要怕，我就笑笑。我感觉这个台变成他们两个了。对，来，总裁有什么？对，你得秀两招啊。你自己一个组，你总得有一个让人信服的说法。平时就是也不是秀几招吧，就是说是自己比较习惯性的。这是什么？准备的。三招，后面是。哇，来的，我想问，小朋友现场示范，大家想不想看王星来一个？想不想看？想。所以说我要自己跟自己。不，那跟谁呢？对，要不这样，我们台上找一个人就配合我们做这种动作，好吗？对啊，找一个人嘛。找谁呢？你们觉得说要找谁比较好？张宇。谁？你们也是。你们。哎，你们两个来，我记得上次是我就是那个周星驰那个
强吧也可以，看你有多强了。应该说不愿意，我不愿意啊。来强暴你，不是强暴啊。好，第三招，第三招，最后一个公主抱，公主抱，圈圈圈圈。我还有一个标志性动作。做这个事儿，那你老婆让小弟去做也不太合适吧？一般都是自己在旁边看着就行了。可以来了，可以来了，来一下，来一下，要有老大的范，对，要有老大的范，要有老大的范。我怎么做？是三个标志性动作。今天的海都说话，在海都说话。来吧，抱不动吗？怎么弄？叫他抱你，怎么？来吧，你抢他，他抱你，好吧？来，三二一。这个，来，一抱，把老大转晕了啊！挺好的。其实刚刚我看到两个人都有脸红。但只是您黑的看不出来而已。好好，那下面我们开始正式分组啊，就是一个拼脸的分组。我们是用面部做石头剪刀布来。对，我来做一下示范。对，石头是什么呢？石头是要有声音那个。对，石头可以很形象。对，喝了一大瓶啤酒要吐，但是喝太多不好意思吐。然后咱们让他剪子是，对，很吐，对，要有声音。分组是要用我们的道具啊，我们拿上道具设计。谁跟谁？那有没有想特别挑战的？小白，你想挑战谁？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我不知道谁厉害。那肯定是不知道，都是第一次玩啊，都是第一次玩。挑战主持人看，我觉得主持人可能会厉害。我是裁判啊，我不行。那你跟我玩。好，来吧，来吧。戴上这个，哇，这是在安全距离，怎么戴？你们不用担心，怎么戴？戴上了。哦，这样，好近啊，没关系吧？来啊，三局两胜，这个近。石头剪子，来，我赢了一个，没有，这个是示范的啊，示范的，不算。好，来，石头剪子，不，我赢了，好，石头剪子。石头剪子，石头剪子，哎，你们两个要七九八的。石头剪子，呜，好，一比一，一比一，石头剪子，呜，赢了吗？那小白赢了，要三局两胜，对，三局两胜。那小白就属于赢的这一队，皮皮就是这一队。是，接下来谁来？甜甜吧。好，我来吧。你选谁？我选。这就开始了。你刚才不是我啊？我也刚才不是试的。我也是。已经开始数他。小马，小马，来了。我特别厉害这个。然后到最后就输了。对，两个人赢的跟小白一队，输的跟皮皮一队。哦。甜甜，你必须赢了。好，他了。
但是小马这场整场游戏是不玩游戏的。那我也要玩。不还冷酷啊。好来准备开始。干嘛了干嘛了。一二三。没什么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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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一比一比一平，预备，石头剪刀，石头剪刀，二比一，好，我输了，输了，平平，今晚我站到站两走了，对，站两两，好，只有我站那边，你站到我这边来，好好好，来吧，那我们就往前，你把你的金元宝放下吧，好，还有还有个意外富翁呢，怎么的？这个帽子不戴的小。没事，很帅了，很帅了，戴一下就可以了。能来准备，石头剪刀，一比零，对，一比零，一比零，一比零，石头剪刀，一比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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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石头剪刀，哦，石头剪刀，石头剪刀，哦，对，二比一，二比一，对，原来啊，这是小白组，然后输的吗？在这边，是那边的，出了的，那我就过去那边吧。一个领先，这边太强了。这样，那我就这边喽。不行，你们俩先玩一下。好吧，玩一下嘛，来吧，来吧，来吧，来，帮我把我的家伙释放一下，我拿着。来，谁喊一下？三二一，三二一，我们总三二一。好，一比零，一比零，一比零，三二一，二比零，二比零，结束了。啊，我跟你一会儿，你现在还是跟你一队的。行，真的，我刚才看到他俩在玩的时候，我们总裁脸已经变色了。你们俩来一个，我不用那个，不用那个。他在上，不用这个，要这个吗？石头剪刀，三个都赢了吗？一比零。对啊，石头剪刀，这个没有什么，这个我只想看你一个。石头剪刀，哎，可以假装不小心亲上了。好的，就这样吧，就这样。好，那现在我们分组是这样的，皮皮那一队有输的一队，于田。剑宇还有王青，对不对？ Oh, 对，然后这边是大 A， 对，小马、小白、左立，然后还有好，那每个队先给自己队起一个名字吧。那他们上吗？生名字，生名字。啊，生名字。等一下，问名字吧，问。咱们举个名字。不不不，问。换一个名字。要贴近今天的紧张。别，再偷偷要这个，要总裁看。总裁看。是间谍。对，我是间谍。好，我是他普通人。不叫王，叫王，叫王。叫王。可以下去。双王四个二，好吧。王青这边。四个二代表。四个二。四个。四个二。叫一个名字。闪亮。好，起好了是吧？好，先从这边开始啊，这边这队，你们的名字是什么？我们的名字是四个二，四个小白四号，我们是四个。来过这边的，这边的，观众，我们的队名是王炸。绝对没有创意，你们绝对没有创意。我是喜悦，压死你们上当吗？你们怎么玩儿去？不要，四个二可以把两王带出去。也是你这么玩。四个二带两王。好，那我们现在分组已经全部分完了，正式进入我们的游戏环节。我们的第一个篇章就是英雄梦篇。哦先休息一下吧，广告时间，这个换衣服。Hello.
岁，你知道他多大？你们那个其实天天播。不用努力，我这小比较低调。不用使劲。五。他说他这个店看着就是摔倒。游戏规则什么？有人在哪里呢？有我靠，拿海龙给拉下了。尝尝去，这是自来。这地方空间太小了，好不好？别跑啊！我们分队干嘛？在这儿，我们干这个。我们应该先看一下他们是不是在哪？这个衣服，这边裤子在身上。小白在肩膀。对啊，那个人在后面。这个重点在起名字，对，重点在起。没有这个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你们啊。我们这个不知道在哪儿，对，可能在里边，在背后。哦，被发现了，你的也在背后，最高最壮的就是。来准备，五、四、三、二，掌声。游戏啦，那大家每个人都有一个英雄梦。今天你看，场上的所有人都穿着牛仔服吧？牛仔在美国十八世纪的时候是一种正义的化身，对不对？对，老大是不是？啊、哦，没错。这个环节就是特别为你设置的。特别好。好，那我们的。所以我就不用上场了，对吗？那你们队就会输的，四个二就被俩王炸了。那我们马上进入我们的第一个游戏，牛仔很忙。为什么呢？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现在场上的每个人要给自己取一个英文名字，好，三个词以内的英文名字，越难越好，越来越好。取完了英文名字呢，待会儿我们要写在名牌上，然后贴在身上。对，大家看这个身上的位置不同啊，有在胸前的，有在肩膀的，还有在后背的。嗯，然后贴好了之后呢，待会儿所有的牛仔都在场上开始 PK 较量。我们首先要把对方的名字擦干净。当擦干净了之后，马上示意我，让我看一下，名字被擦掉的人就被淘汰了，听懂吗？好，要第一时间的示意我，然后我检查过后之后，名字被擦掉的人就会被淘汰。好，当有一队的人名字所有的人都被淘汰了之后，另一队的人要说出对方队的英文名字。好，都懂了是吗？那边红旗代表的是四个二队。好，黄旗代表的是王炸队。好，那现在我们开始来取名字，写名字，来，来到后面。哦，写什么？来，每人发一张，而且难一点。几个字？难一点，三个英文单词。Sunday。第一类。三个英文单词。第一类 ，Sunday。别太难好吗？好难。又来，我们要看，因为要读嘛，被挡住了，要背书，好，来，我靠，这个时候就看大家，好烦啊，那两个人，我看一下写的都是什么啊，等会儿，不要让他们都写。你这是三个单词吗？我这才两个单词，是他这个。我马上我也三个单词。啊。OK， 三个单词是什么？好，都写好了吗？哇！我觉得以为我很狠。那是三个单词，大家都很。那就是三个人名。好，写好了，我们回到前面，回到前面。哎，对，我们应该写大点。我应该写的。对啊，写大一点。我们要擦大一点，会比较难擦。写大一点。再给大家最后30秒的时间，再写。写大一点。擦干净。写满擦啊。还有几个单词？写满。我们不要写大一点吗？难擦。不要。好，有个。要擦一点痕迹都没有。对，这样写大一点。那还是写大一点。那我可以在上面画画了。你不是不写吗？啊？你也是没什么原则，有原则还是？因为你画了个什么？小猴子。啊，写错了。啊，那
洗好的牛仔站到刚刚的位置。好，站到刚刚的位置。我可以不用在这画一个心，再画一个星星，这么会很难擦吗？可以啊。可以啊。我的女神。够不够？够不够乱？还是一样，没有没有改。你看队长，你看那个队长。接什么了？接电。接什么？接电。好，可以。时间到，时间到，时间到，画山水画了。这怎么的？这什么？写什么？听我念啊、这是什么？能听我念啊？你什么？哦、我小白了，没了，小白一个没了。说唱的 rap， 我很简单，好吧？我真的是一个说唱。好，那从我们这边开始，小白先看一下，给大家说一下你是什么名字，给摄像机看一眼。哦，我们按顺序来嘛，一个一个来。按顺序来。好，大家先开始啊。啊，直接给摄像机看一眼。对对对，看一下，我是。Richardson, Bad Organization, 我的女神。哎呦，我是我的女神。好，我觉得不用给你赢了，感觉赢了。赢了，我觉得完全记不住。我本来觉得我要记住他们的名字，要记住他们的名字。再说十遍。别别别 ，Richardson， 你能说的跟 Bad Organization， 我的女神。我的女神，我的女神，我的翻译一下，翻译一下，但是拼音嘛，就名字啊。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 Battle Station。Battle， 这发音还是马来西亚发音。哎呦，好，小白，以为我很厉害，但小白的名字，小白的名字，给大家看一眼。我叫 Live Pretender Penis。这是法语，那真笨。我们俩太实在了，你不玩了，没有意义。给你的对手看一看。给你的对手看一看啊！再说一次，再说一次。Lighting pretender campaign。Lighting。然后燃烧的伪装者 campaign。campaign。好。燃烧的。他带称号的，自带称号的是吗？我可以说他。我的就比较简单，就叫小城。我有首歌叫《小城之源》，所以我叫 Far Away City。Far Away City。这个比较简单。Far Away City。我的最简单吧。做你的 gentleman， be your gentleman。Be your gentleman， be your gentleman。觉得这对这个名字就已经赢了一大半了。看这边呢，一大半，不止一大半。今天被坑了，我真的是。就一个单词，这什么东西？就一个单词。对。我只有一个词。Relentless。但是他很一记啊，一记他了。Relentless。但是他很鸡贼啊，他在旁边都挂上挂上的单词。我们也有啊。Relentless。你也有吗？啊，这个啊，有点弱了。我这个大家有的时候会叫我小松鼠，小松鼠 cute little squirrel， 是可爱的可爱的小松鼠。来，给你们对手 cute little squirrel， cute little squirrel， 要记住。我这有一个松果，一个爱心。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你在上面画的什么东西？他们我尽量把它画涂黑。好，你们叫什么名字？空白的地方全部涂黑。这个现在是跟我的第一首主打歌有关。Deep Apple， Deep Apple， 夏娃的 Deep， 实力宣传啊 ，Deep Apple， 好，记住了，都记住了吗？好 ，P P 的，然后 P P 的，嗯 ，Pizzola Baby， Vivo Lover， 一定要把这个发出来，我们都会，所以都会是吗？赢，那赢吧，没事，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咱赢了。已经很难记了。好，这样我们的规则还有一点。都叫什么 ？Pizza Baby， Pizza Baby， Pizza Baby。那个，我因为其实我这些都是字啊。我们也这个是这个这个肯定是一个处罚，肯定是一个处罚。好好，那待会儿呢，哪一队开始说名字的时候，如果。如果没有说出名字，如果没有说出名字，是要复活的。对，这是特别重要的规则，大家听一下，特别重要。如果没有说出对方的名字，对方是要复活的。然后不能把它撕掉，一定要在人身上用它擦掉，不要擦掉，不能撕掉，不能撕掉，对，擦掉。好，好，现在两队请到中间准备，我们先粘好，不是先给粘好吗？先给粘好，你先，我帮你粘这个。这时候每个人不一样了，对对，每个人的部位不一样，粘的时候不要给撕掉了。还有多少？还有多少？还有多少？一天就拿吧。你擦，这样我的手都不敢放。什么 apple？ 放下来就擦掉了。Even apple。我要再，我去记一下他们的单词啊。我记住了，再看一遍。我就是骂的呀。哎，我这很简单。记一下吧。怎么记？记住了吗？放眼，记不住，放眼，放眼了。你们都记住他们了没有？会记住了啊，那你留你。
你说啊。Free listeners. 好，现在两队的牛仔到中间准备啊。嗯。牛仔对决的时候啊，一般都是背靠背的，所以我们两队背靠背，好不好？是。来，到中间。三个人就一起，还是说一？你们只管记住他们的名字就好。等一下，总裁啊，这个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规则，只有拔旗的那个人可以说名字。对啊，我那是没当回事，我把他们都擦掉。你们记名字，拔旗，我给你交给你了。好，等会儿这个旗是说完之后再拔，说完名字之后才可以拔，不能晃，我们有什么晃？说完名字之后，这个环可以拔是吧？对对。哎，现在双方的牛仔到我们的中间背靠背站好，来吧，来吧，防仗，喊上吧，喊一下那个，对对对，喂，我们有口号，来，喊一下口号，搞什么？四个二带俩王啊，四个二带俩，四个二把他们带走，四个二把他们带走，好不好？我们俩啊，先背靠背了。好，他们应该商量计策。背靠背，因为说如果还没有开始。我明说过了，要把这个最大，我这个最要把那个先。好，我们也背靠背来，来，这边转过来。不可以看了，不注意啊。理查德什么？啥的？拜托您先去。来，准备啊。我每喊一个数字，大家就要向前走一步，喊到三的时候，大家就可以开叉了啊！来，准备，一，这样，先走一步，二，三，开始。检查一下，停电，没了，停电没了，没有了，停电没了，停电
啊，你忘没有了？甜甜被淘汰，这样我再看一下，这也没了，这个这也没了，下班下班下班，他还没，哎，我总裁他没有，他没有，这个目前没来都怪了，没皮皮皮皮被淘汰，我淘汰了，还有这边，还有一点啊，唯一 OK 好，所有帮我们队淘汰两下，上下上一天有多重，两个队一个，皇家队皇家队还剩两名，这么好，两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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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队一个，对对对。两个队一个，来，所以你们俩是，那你们在哪？现在他们这支就是要用纸套来擦，纸套。四哥队长吗？大鱼跑得好快啊！他躲得太灵活了，对，要保护好自己。哥们，先来采访一下，队王，队王，你们队王有点弱呀，啊啊，就剩两下，你真踢啊啊，你真踢啊，你真踢啊。来，准备继续，好，三星，来吧，这边还有，还有啊！来，准备啊，准备。他们肯定没有，有裁判看到没有了，没有了，我刚刚裁判看到。我来，我来检查一下。是不是？还有吗？那个也算吗？这个算没有了，没有了。那个左立没了，左立被干掉了。哎，现在三二了，三二了，不好使了，三二，三二了。来，准备，三二打不过俩王的，开始。都看一下了，我来看一下，这个王青的没了，总裁没了，总裁，我们小白的，小白还有，小白还有，有还有一点，带你没有看到，啊，带你给点下马威，你们队只剩你剑内一个人了。你要不要自己把它擦掉？我刚才说过了，我说你们被我一个人包围了，怎么还是？现在好像是我来，准备开始。慢慢走。给镜头看一下，真的是还有一点点的，费对一下，还有一点点的，还有，麦都这个麦都掉了，你们也是太狠了。大宇，咱一个一个来，好，来准备，报数，公平起见，我先跟你一对一，好，来，先现在大宇一对一对三人，开始。快了！大宇加油！加油！大宇！大宇！
这边还有两个人，你们没有机会打。大雨没了，都没了，都没了，他没有了。但是所以大 A 也被淘汰了。我们还两个。那这边四个二队先说他们的英文名字。好，说错一个我们复活一个。Greenlessnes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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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reelessness, freelessness, freelessness, 爵士的 freelessness, 爵士，对一个，说了，皮皮复活，好吧，好，祝我加油，只有你一个人皮皮，错一个人我也加油，哎，还写吗？还写吗？还写吗？哦，那我们也水满对不对？对，不，啊，你们今天保持这样，为什么？换一个，他你们只剩下两个人了，那写满是吗？能改啊？哎呦，可以改啊，可以改。真的，往下面看。这招太狠了！这招太狠了！加油加油！伤掉，伤完了累死他。他先撤，得输的啊！是呀，这样这样，我把他手拿出来，去擦擦。对，太难了，整个小手。好，最后五秒钟，五四。后面怎么了？两个人，我抬你，一个就够了，我抬你。
公你有什么特别喜欢？我小时候比较喜欢那个吃欧阳锋。欧阳锋，欧阳锋，对他们那个蛤蟆功，欧阳锋最经典的蛤蟆功啊。对，然后那个以前玩游戏忍者神龟嘛，不是老三是蛤蟆功嘛，然后打游戏的时候，他是两只手撑在地上，然后脚往后飞的。我觉得你说的不能来试试一下，来一下，来一下。我想，我现在应该弄不了。我记得我小最帅版本的欧阳锋来了。好，那这个是手吧，这个是手，这个是脚。好，那反过来，可以吗？不可以。我小时候有教我弟弟练过一次，我就试过用手在地上，然后脚在天上，然后结果把我自己摔了头破，然后我就特别的尴尬。特别的尴尬。一个没有练成的蛤蟆功，一个没有练成的蛤蟆功。除了蛤蟆功的，大家还喜欢什么其他的一些？对，小时候就看武侠剧了，有武侠剧啊，武侠剧就是包括以前《龙珠》《天龙八部》这些剧都有看的。对，他喜欢周芷若呀、赵敏呀。我喜欢的是灭绝师太跟伊林小师妹啊。对好，那甜甜呢？我吗？像我小时候比较喜欢李连杰了。李连杰，是吧？来两招，来两招，来两招，来来来来来，我试一下。因为像我一般大家都管我叫老人家，可能我只能练练太极了。太极，太极。什么？听不见。哎，我练一下。甜甜啊，选择点力。选点力，免得回去喝中药。小心脚，我试一下。我。音乐呢？音乐。为什么是这样？太极吧。先掌声，先掌声。等会儿，棒。好，再来一次。好大。咱提到演员梦，其实小白最近也是出演了一部非常优秀的导演。老胖，里面的那个造型啊，哦，没有，那个是这样的，因为其他的演员都是老炮和很有钱的小炮，然后他们有钱就是特别有钱，然后我演的是属于一个暴发户那种，就是你演的就是他一直想成为的那个人，然后我们非常有大面子，然后所以他那个感觉就比较，他想和他们一起玩，但那些人都不带他们一起玩，哦，都不带我，好的，都不带我。我们带你玩，这样吧，带你玩一下嘛，带你玩一个杀马特风的，不是，这个，我们还想跟你学两招那种杀马特的造型，你可以教我们一下吗？你教我，啊、我觉得你刚才那个造型挺杀马特的，不知道是夸我还是骂我呢？杀马特最直观的感觉是外观嘛，对吧？先把头套戴上吧。这个该怎么戴？呆帮他戴。我觉得怎么戴都对了。哦，我知道了，你前面特别强。对，大家好。要不你先试一下。我一点都不想动。一会儿可是裁判。没有，我一会儿是裁判。裁判干什么？就是你们做游戏的时候，我是裁判啊。裁判都没什么用的。所以示范，所以你知道为什么你是第一局会赢吗？因为我说什么？是我们有实力。没有，我来不想帮你，你来带人吧。看一下，哇，还没带，还是帅的杀马特吗？对，这样吧。那动作怎么样？动作，我们来做一个组合，两口子，你也来，你来，好吗？我们所有人一起来，这样吧，杀马特，一个下一个下，对吧？也是，就一个手，这样就是没有大拇指啊，没有大拇指，OK，没有大拇指。然后主舌头出剪刀那个动作，好，3、2、1。我去，大鱼又来了。感觉节目的层次一下被拉低了三个 level。我用吸剑吹组合。好，我们赶紧从杀马特回来啊！好，我们接下来准备进入我们的下一个游戏啊！我们的下一个游戏是万众一心，抗震天灾是吧？好，那我先给大家
讲一下万众一心的游戏规则。场上的两队四个二和王炸呢，还是按照这个分组继续接下来的游戏。待会儿呢，挑战万众一心的这个挑战呢，要求全组成员带好相应的道具站成一排。那大家先把这个道具给带上。哇！和植物大战僵尸里那个当当当当。就是把菊花戴在脸上，我想用铁锹给它刨掉。你三句不离菊花，小胖想干什么？就是，这有重口味啊？是吗？还好。我没有的吗？你属于你吗？没有，我们两个裁判。这个要带吗？待会儿我们带好这个道具呢。这个应该能带进来，我帮你。对，你胸口脸比较大的就没有办法把下巴放进来。我拉的挺死的。我更没有希望。就现在直接带对吧？对，人家可以露一个眼睛了。来，放好了。再放好了，帮我拉一下。电视当中的经典人物，当然每个经典人物呢都会有一个相应的经典动作。当我说出经典人物的时候，给大家一秒钟的思考时间，大家统一做出这个人物相应的动作，一组一组的来。好，直到你连一组，如果所有人的动作都是一样的话，就会积一分。好，如果动作不一样就不算。好，那我们先从这个王炸组。好，那四个二队先来这边。我们站到站中间了，对，沙拉锅娃，他俩站在中间嘛。沙拉锅娃是一个胸很大的娃。这个是什么娃？两个中间娃。沙拉锅娃是个什么娃呀？沙拉锅娃是什么？葫芦娃吗？是葫芦娃，葫芦娃呀。他好像是一个运动选手，是啊，知道了。好，来，沙拉锅娃，我们准备啊。刀喊开始之后，大家集体做出动作。来，咱们站散开一点，再打怎么样？对啊，我们分开一点怎么样？第一个词，沙拉波娃，准备，开始。好，得一分。动作是对了，但是我记得沙拉波娃是打网球的呀。对啊。那你们打的是高尔夫啊？好，第一个正确。好。第二个，法海，准备，开始。好，这个错，这个错了，这个不能算了，错了，你不能做。为什么这个是法海啊？开，你们那是观音。不是，法海不是个和尚吗？对啊，你有见过法海？那个是唐僧。我看第三次，我的错。法海明明就是一个金箔嘛。来，第三个词，济公，准备。济公，我转动看他动作。不可以看别人动作，来，准备，开始。哎呀，算了。林队，你这个什么？这个是。好，这个不能算，这个已经没了，这个不能算，不能算。甜甜动作慢了。聂小倩，这都是啥梦啊？小倩，准备，开始。好，甜甜又慢了。好，下一个，段誉，准备，开始。别，再加一个。停，干什么？甜甜，你这是蜘蛛侠。这个也不能算。我拿到皮皮那边。我现在断吗？段誉呢？这个来了啊！尔康，准备，开始。下一个词，后羿。三二一，开始。手反了，刚下。对，算对了。感觉是个博尔特。张三丰，准备。好，张三丰，准备。三二，开始。啊，皮皮，你那个是？这个是来吧，飞鸿。这个不算，下一个。七个人，准备，三二一，开始。我很难。不对，少三。三二一，开始。
小三呢？上这个七个三，七个是这样。哇，奥特曼，这个经典啊！准备开始。好，这个太准确了。下一个，少女战士，准备开始。好。这直接变身了呢，想想每一个每一个词都是，每一个词都是，这不是就是这样，这个这个这个消灭你们，哎，这个好，这个好，这个好，等会儿，这个好，孙悟空啊，内地的还是是内地还是国外的？是港台的，是港台的还是内地的？这个你们自己思考。三二一，开始。下一个词，李小龙，准备开始。这个踢腿了，对的，又错了，算对了，是你又错了。光头侠，我们记住，动作越少越好。对对，来，准备三二一，开始。光头强，这是鬼子进村了。这不是光头强，你干嘛呢？下一个，蒙娜丽莎，准备开始。笑吧，你错了，你错了。不好意思，我想起了那个 JF 图，就蒙娜丽莎那个。对对对。我刚刚走过去的时候，甜甜好害怕。本来是这样的，我走过去，甜甜。他以为他又做错了，又错了是吧？好，下一个，冰山上的来客。准备，三二一，开始。哈哈，皮皮在干嘛？不是，你是猛皮皮脑，我没看过这是什么呀？真是闭上眼睛。这个不算对，这个不算对啊。下一个词，嫦娥，嫦娥，嫦娥，三二一，开始。我去，还是你啊？为什么嫦娥不是？嫦娥跟小倩是一样的吗？嫦娥不是暴兔吗？其实这个游戏的精髓不一定你们非要做对动作，做的一样就可以。对，我也觉得。白素贞，三二一，开始。甜甜，甜甜，你要好好扭，这次就算对。好，扭起来扭，继续。来来，左，左右左。好，那个这四个二，准备吧。全对是吧？全对，全中，全中。对的，对的，好，但是你们换一套，你俩站一起，不能站中间。你也知道啊，你不是不能，可以。然后我们看一下。一样不算对，都算对，对对对，对吧？还要要做相关的，还要做相关的。对，没错，肯定必须。小白，你的那个菊花倒了。菊花有点软，菊花有点软，菊花有点软，有点紧。有点紧。谁说有点紧？谁说的？我们是一个网络节目，就发生鬼。来准备啊！小葵花妈妈课堂，那咱们去那边站。小葵花妈妈课堂，小葵花妈妈课堂开课了。孩子长不好，装扮是废了。第一个词，苏乞儿，准备三二一，开始。哇，什么？苏乞儿就是要饭的，一人给一个好吗？好，一个弟弟队啊，第二个小彩旗，小彩旗，准备开始，一二三，好，我们的这期节目呢就是比一下看谁赚得多。好，那个我还没翻页呢，继续，继续，继续，咱们先吃口饭吧。好，下一个卓别林，三二一，开始，一二三，
干嘛呢？不是，这个是桌边的，这个不能算，这个不能算。不，桌边就是这样的，我没说你啊，但是他没有这么跳啊。不，哎呦，桌边跳，他这个是唐纳德，他绝对有，他听话的。你没有童年，你要他要跳，他跳舞，这样的。他跳，裁判，这题不是裁判吗？不，这题不算对。吹黑哨，吃了你！生气，生气，别生气，黑就别说话。谁让还没有让我带那个大套？三二一，超人！啊，对，陈坤，陈坤，三二一，开始，三二一，开始。那个眉毛一点都没有动，你别说，说你呢，说你呢。这眉毛被打了，把刘海溜起来看。有。甘地文，你这是牙疼吗？你这叫牛魔王。这还好吗？好，好，等一下，我们不可以说话交流的。对，要公平，不许看别人的，不要提醒，也不许商量。下一个，那这个不算。反了，什么？这是汉字吗？反了，哥。反了，这是啥证儿？啥证儿？说这啥字？五二，来三二一，开始。五二不是五二四吗？五二就是五二吧？五二个人吗？我们是四个，右边的两个是两个，五二是谁？五二是谁？变换题。兔子。兔子。啊，这题不算对啊！这题没有赢的。下一题，可云，三二一，开始。可云。下一道题，猪八戒，三八戒，开始。这个、好，这题算对了。好，没问题，我也觉得。下一题，紫霞仙子，三二一，开始。这紫霞，紫霞，来，紫霞。紫霞，紫霞，我在想。一字两个。我的刘海掉了。下一题。贞子是对的，贞子是对的。下一题，耶稣，三二一，开始。所以算错了是吗？没有对的，算错了，他傲了一下。对，耶稣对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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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啊。下一题，柯南，三二一，开始。这四个都不一样，四个对的，对的，对的，错啊。这是什么？这个明明是那个光头袭击，哎，别说你俩很像哎，寻迹自我意思。其实可以做的是对的，可以。好，下一道，大力水手，三二一，开始。哦，你在干嘛呢？我大爷在吃东西，吃菠菜是吗？人家都在吃菠菜。大力水手，大家都没有吃。好，错了吗？下一题。对的，对的。观音菩萨，三二一，开始。观音是做头像，观音是站的，站着的。对，你告诉我哪个观音是拿枪的？你不是说是老大吗？不是，错了，这是观音老大。观音手里还托个瓶子。啊，对，对，这个小白错了啊。小白还没有从第一环节出来。来，林黛玉，三二一，开始。所以你们是，你们这是什么？停止了，林黛玉不是林痴呆。你们都是领着地的。下一个换，下一个梅西。梅西，等一下，三二一，你后面字全改了，你先一次弄过来。梅西是，梅西三二一，二一。哇，这很帅。最后一个佐罗，三二一，开始。不对，佐罗是，不对，不是你。佐罗要拿枪。拿我不拿枪，拿过，拿过，但是我最标准的是，没有说最标准，我最标准的是，我们就要枪，我们就要枪，让你输给不一样，他是剑，他是剑，没有，唯一正确的在错误的人。好，我们回来看一下两队答对了多少题啊？所有的答题都已经答完了，还是我们赢了。
我也觉得肯定啊，我们。哎呀，这个不跑，没听完老师往上的取关呢。好，先公布一下成绩啊，四个二队对了九道题，耶，王炸队对了八道，那是反了，我们是九道，我们是九道，他们是八道。导演是你们对了，四个二队对了八道题，然后王炸队对了九道题，恭喜王炸队，八回一局，八回一局啊。对，但是虽然你们赢了，这一轮是没有惩罚的。耶耶，好耶耶，你们赢了，怎么一点都不高兴？为什么没有？因为他们没有惩罚了。耶、再接再厉，下面的游戏还会有惩罚的，而且都挺残酷的。对，好，马上进入我们的第三个游戏，谁是影帝？来吧，把菊花摘掉吧，摘掉，可以把菊花摘掉。菊花摘。吴梅老师把那个提词器接上来，吴梅老师，接提词器。哇！大家和书一样的秀恩爱，是的呢，模范夫妇。真的学不来了。十一号，五号，啊，嗯，还有 KTV 啊。这个眼神。八号，最前面的人。等一下，谁没有站在家里？没有，谁是这些？戴眼镜，戴眼镜吗？你近视眼吗？我不近视。他们俩，那分数可能会比较大。你们有谁近视没戴眼镜？快去戴眼镜。不需要，不好意思，来，我们闭着眼睛听都能赢。来，准备。好，我还没。五、四、三、二，掌声。那我们刚刚那一轮呢，只是一个对于演技的考验，只是一个小小的热身啊。接下来的这个游戏呢，才是真正考验大家演技的时候啊，而且是考验演技台词这一部分，看大家记台词的能力怎么样。我们的第三个游戏就是谁是影帝。好，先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游戏规则。待会儿呢，我们的大屏幕上会播放一些经典的影视剧片段，但是只会放一点儿。好，当第一声之后，大家要全部冲到前面去抢这个麦克风，谁第一个摸到麦克风，谁就可以回答。要把这个影视片段的后一句台词说出来。说出来。对，好，都懂了吗？就我们接后半句呗。对，如果第一个人说错了，第一个摸到话筒的人说错了，就要全部退回来，换第二个人。OK， 懂吧？错的人会被喷呐！要想好的回答。好，那现在两队请准备了。哎，这样我们稍微打散一点站，好不好？别撞了，凑在一个挨着一个，一个挨着一个，插空站。不会呀，插空站吧。来，插空站吧。OK， 好，观察起来，一红一蓝，一红一蓝。干嘛呀？哎，换掉。来一点，那个要抢喽，你们去吧。这个游戏简单又粗暴啊！好，我们现在来看第一道题 ，Ready， 请听题。你在逗我吗？声音呢？声音呢？稍等，没有声音。等一下，重新来不算啊。要听到 B 声之后，还没有 B 呀？必须有那个。对 ，B 之后才可以抢。往前后。谁要抢不好了就重新来啊。好，我们重放一下第一题啊。来，请听第一题。Ready。如果上天能够给我一个再来一次的机会，我会对那个女孩子说三个字：我爱你。金哥，如果非要在这张台上加个七折。
来，来回答。我希望是一万年。对吗？对吗？对。耶、yeah! ！我们看一下正确答案。好，恭喜，回答正确。好，继续努力。没有，下一个交给我。不是，一万年太久。我觉得其实这是一个搏斗游戏，那个太不安全了。对，我刚刚已经说了，简单粗暴嘛。这张很粗暴哎。答对了吗？那恭喜四个二队对了一道题啊。干啥啊？我们别走了，继续吧。干啥、啊？走完。我快。我们播放一下正确答案。没呀、啊，你。啊，好好，正确答案你这样也没有意思啊。我们准备，第二题，请听题。Ready。顽皮主人是我开始的英雄。有一天，他会踩着七色的云彩来娶我，我踩着青铜。却没猜到这结局。哎哎，不可以了，猜错了回来，猜错了回来了，只有一次机会啊！没机会啊！好，大一点，我都没有跑，我把机会让给你。大一点，却猜错了结局。可以一直抢，可以一直抢啊！哎，一会儿啊，猜中了，我没猜到后头。太搞笑了！你看我多棒！却没猜中结局。这是什么？却没猜中结尾。好，最后一次机会，最后一次机会。却没猜中结局。答案是什么？放下吧。却猜错了结局。却猜错了结局。接近了，这题作废，这题作废。我们猜一下正确答案。毁了。却猜不到结局了。可是我猜不到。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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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是还有可是啊。还有可是。转折。好，我们准备。都快死了，然后还得可是一下。准备听第三题，请听题。二十一世纪什么最贵？人才，怎么看呀？人才。谢谢。我不是我没捉住他吧？我错了。怎么了？我们听下一道题啊，准备。控制住两个了，你们要加油。好的，没问题。请听题。你要拿到麦克。Ready。可以负责任地告诉你，黎叔很生气。好，小白，后果很严重。后果很严重。不好意思，就这个。我没有听到逼声啊。后果很严重。好吧。好，第五题，请问你。没有物质的爱情只是一盘沙，都不用风吹。知道吗？小白，这是你的吗？啊，我。皮皮的，我只是来阻止你的，我根本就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你都不知道，走两步路就散了。快看，对，好呀，谢谢。啊，来看一下答案，这太难了，看一下答案。对啊，对啊，就散了，就散了。第六题，请听题 ，Ready。大哥，我嗷嗷爱你。这个忘了，我大哥，我还有两次机会，还有两次机会，都给你，都给你，加油，加油，加油！我爱你，打死你，走近路。我给你一机会，你快点。是，哎，我来。其实他的第一个答案是接近的，对，差两个字。第一个是啥？第一个是啥？大哥，我嗷嗷的爱你，然后我。最后一次机会了，就是后面的那个词是
什么啊？表演表演，走喷吗？好了，小白放弃吧，放弃了，放弃了。三二一，喷哪喷哪？这我干了这杯，就干了这杯。爱你了，哎哎，不对，有有有，下面英语爱你了四个字，下面那个英文有对，哎，我来了啊，对，是我们不行了，说对了，英文必须要那个主，对，就算我们对吧，不行，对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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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耍我们是吧？这我都能猜，什么玩意儿？我们请听第七题，请听题。知道你在家，哈哈哈哈，对对对，王哥，这个就是送分场啊。好，第八题，请听题，这个太难了，都没看吗？我来站这里。怎么弄哭了呀？没人拦着你吗？心动的。手短，没看过。可以吃兔兔，兔兔这么可爱。兔兔那么可爱，赶紧学好你脏话吧！你们下这个那个不分的是吗？好，我们听一下，就是来。兔子那么可爱。我们第九题，请听题，准备吧。对不起。大雨的，大雨的，大雨的。我是警察。你骗人！谁知道？来来来，听一下正确答案。我是警察。是。我好，我们第七题是卧底，请听题。Ready， 就是安红，我想你。快想啊！这个阿红，我想你，我想你想的睡不着觉，是这个吗？不对，字儿不一样。来，啊，这是错的吗？不，你们提笔，你们是真赢吗？不，这个就是那个谁拿着喇叭在楼上喊，哎，想你，对，啊，想你，想你想你睡不着觉。正确答案，想着是睡不着觉。好，最后两道题啊，来，请听题 ，Ready， 有没有国外的片？我一直不是我的谎言。接近了，接近了，啥都没有，没机会，没有说你的账，你说的是普通话吗？我开心的你就陪着我开心。我不开心，我不开心，我不开心，猜一个吧，根本不知道。我不开心你就陪着我不开心。
开心。啊，你头啊开心。那你叫头开心不开心？各自归队，来，王炸在这边，好，哎，四个二，已经懵了，四个二已经炸在这儿，疯，干嘛了？你特别跑，一个都不知道，四个二是王炸，四，这边的王炸，对了，不是不对啊，我们一共有12道题，这加起来才9道，有几个没猜都没猜啊，对，那好，那这边王炸是对了5道题，好，然后呢？四个二十四道题，所以4-2输了啊！这轮惩罚要惩罚，有惩罚有惩罚，惩罚是吧？你给他一个惩罚，什么惩罚？他惩罚是这样的，也是考验演技的嘛。我们先来通过一段小短片来了解一下这个惩罚是什么，来看大屏幕。就算是罗密欧与朱丽叶，也不必忌惮这一时吧。这个也要演出来吗？那个呵呵的那个，没有，没关系，可以。没关系，我们多的是男生。不，这个是这边的艺术。对，四个二，先派出两个人，对，马景涛和尔康的形式演出来。我跟你说，往后退不一定是好的。难道你们先养紫薇吗？往后退是他们紫薇啊。对呀、啊，后手的人紫薇啊。勇敢面对好吗？对，勇敢的来面对。勇敢的面对好吗？好了，去吧。尔康，谁演尔康？我演那个被树养了一个树。马景涛吧，马景涛。好，你演马，主力演马景涛。不，你应该演尔康。我马景涛。马景涛。所以你是紫薇是吗？对，还有一个被的紫薇啊。对，得有一个被青的紫薇啊。好，左立你演马景涛，尔康谁演？杨洋演尔康，那你演紫薇。对对对，好，我这选定了。在前面蓝，在前面台，前面有台词吗？没有台词了啊。好，就在这个区域，我看不到。来演，哎，紫薇，我前面好，我忘记我要演什么了。我先看一下，尔康，我是那个柱子。看到我的手了吗？演尔康的手是吧？演尔康的鼻孔。你要演出尔康那个优秀的鼻孔。那个鼻孔。哎，你来。这个要咆哮。这个我不是我强项。那个要咆哮。哎，你演谁？他演紫薇。他演紫薇。看不到。所以我要亲一下。看得到吗？看得到吗？真的不太看得到。看不到。再往前一点，拿前面一点，拿前一点。什么？谁要拉住我？我拉住我是哪一句？你们可以再看一遍，给你们机会。哎，那我们再看一遍刚刚那个片啊，再看一遍，看一遍。来，我看一遍，情况了，我们来再看一次。要不接住怎么不接住呢？看到我的手，看不见我的手，我是拿枪的。就算是罗密欧与朱丽叶，也不必忌惮这一时吧。好深情啊！好，来，各位，来，各位啊！好，各位。哎，小白眼紫薇，你记得抱他，你要抱他。好，来，准备。你把他直接抱出手。我记下台词了，马上。啊！我叫你们接住，怎么不接住啊？手了吗？你快去拉绳吧。好，来，三，来，三，二，一，开始！啊！我叫你们接住，你们怎么不接住呢？你看到我的手了吗？我叫你打折子，你快去打折子！我怕你会杀害你了，你们不是罗密欧与朱丽叶吗？你愿意跟我共度一生？你可以走了。就算你们是罗密欧与朱丽叶，你们就要忍住我的台词。好，排练结束，好，现在正式开始。他们
没有亲上。对啊，来啊，来，三，再都上。对啊，没有亲上。哇，二一啊。好 ，OK。啊，放过他啊！你们设计是要亲上是吗？啊、这个社会还是需要我们来几个大老爷们在这儿啊，不讲道理啊！好，那我们刚刚的这个首发影帝啊，结束了，准备进入我们的下一个篇章——歌手梦天。好，老师换下道具。唱歌了没有？好像是的吧。演完了看什么？模仿一个经典动作，是我们比赛的时候。
要看一看。这样，我先帮你控制住他。就是有一条主要的，然后杨洋他要有一个脱衣服扔衣服的动作。然后某某老师在旁边一直弹琴，一直弹，弹得特别认真，都已经快结束了的时候，杨洋他还没有扔衣服，某老师快扔了，快扔了，快扔了，杨洋啊，他。站着特别帅，两个人都站着特别帅。站着特别帅，站帅。老师在这边，弹琴，我是老师在这边，我在那儿。好，老师，你过去。啊，一二三，快扔了！你讲就不搞笑了，为什么那块你讲就那么搞笑呢？啊，小兰还有一个，然后还有一个力哥。啊，那我不学了吧？力哥唱歌就是标准动作。鼻孔一放大，刚刚尔康那段我们已经看过了，鼻孔是还可以啊。来这边突一个，我以为真的代表这个地方，我们真的是好，我来是吧？不是啊，我就那我也模仿人，模仿都是就是大家也唱歌好吧，大家应该都知道的。那我就。我也不说，我就差不多。加上家里的老，我们灭绝生态。对，好吧，我差不多模仿六个人唱歌，好吧？好。那我说名字，你唱。我来吧，这样吧，我用六个人唱一首歌，好吧？好。那个歌手的六个人。有一个美丽的小女孩，郭富城，不见她的名字叫做小薇，张宇，对，她有三要围绕的眼睛，看那星星摘下一颗，亲手送给你。为什么我感觉到是嘿？我要收掉了，最后两个。小薇呀，又来，你可知道我多爱你？最后一个，看那小小多美丽，摘下一颗，亲手送给你。哇，真的，两位都很厉害啊！我们看看待会儿这个 PK 谁的更胜一筹啊？我先来说一下比赛规则。那游戏开始前呢，嘉宾要先进行装扮，我们那边已经买好了道具啊，现在打扮一下自己好不好？打扮随便穿，可以随便穿，赶紧去选金了。哎呀，那个大蛇给我，大蛇特别精彩。这个比我的小，不是
那他俩一个女的是两个手，咱也穿这个吧，要不然这可以。只要不要来的丑啊，穿一个，没想到我们要穿个鞋。这还有一个，这可以，还有这个，还有这个，我要这个。等一下，我来穿一个一个。哎呀，我去！你怎么穿的这么久长袖？哎呀，我去！把这个穿上，这个赢了。哦，我知道，我知道，这个赢了，这个赢了。哎呦，这个可赢了，可赢了！这个真的赢了，战斗。可以这样，穿不上。哎，你们要穿那么多吗？手太大了，我以为这就 OK 了。蛇的话还有个头套，别走啊！蛇是个，来帮我盘一下，看能不能盘好。有什么？不就是哎，我这个什么？这是啥呀？这个吗？就一个蛇就没有了。对呀，穿到。开始，来动起来，起来。
白昼夜遇知道要爱上一个是他才明了是你人生选来的爱好太多的幸福报道四个人当中任何一个人做错了，你们两个都要挨喷。对，每个人做错都挨喷。好，我们看一下这一轮四个二队一共错了九处，错了九处啊，我一个都没有。那四个二队可以先稍微休息一下啊，王炸队出个准备。我一个都没有。对啊，上前面。全是你们三个都在准备啊，一个都没有做错，我也没做错啊，四个二队，就那两个是你们，来，那边更看怎么做。还剩下八道题，请选。我哪里做错了？选哪一个题？一二三四五，我这个大石头有点。我被选了，第六吧是吧？第六吧，第六吧。一二三四六，这个是吧？准备走。Battle， 难度系数两颗星。如果我的时候啊，我的动作是鹰。我对什么？你的时候是白熊可爱，别脚，但一定要这样哦，要这样。我跳楼抖手，对，而且说到你的时候要抖手，要白手啊，对，要撅屁股吗？要，所以然后这样看。哎，不好意思，暂停一下啊。什么状况？对，这个是不好使的吗？啊，没事没事，不好使没事。这个是好使的，这啊，这个好用吗？你不能用不好用的。垃圾。不好用的不就是黑吗？垃圾。好，那摇那边站着吧，我是那边。好，我们设备。哦，体质特别像。你过去讲，贾马无缘无故被喷了。你是裁判，就是试一试，继续。刚才有个题，这个双你啊，这个是太高了。难吧？你的球是白手啊，你白手这个白手，而且要撅屁股啊，撅屁股，撅屁股。你选的是我故乡。前面好几句都是这样的。对啊，我们准备，王炸队的第一轮挑战准备开始。
不想走，你说的是我不想走，你说的是我从来不放手。你说的我每个人都有话，我都做好了。天天要唱赢了啊！赢了！
我觉得他们逐渐找到感觉了。我们看这一轮一共出了六出。好，休息一下，来，王炸队做准备。不要他们唱好，不要他们唱好。他们做的动作都特别羞涩，你没发现吗？对啊，需要大一点，要做标准，要不然要。甜甜来选一个，第二个第一个，谨慎点啊！第二个来第一个，第二个我玩，好。火，这一轮第二轮，王炸队的选择的是火，难度系数两颗星，规定动作火是英式，刚刚的英式，还英式，你们逃不了这个是吧？还是白手可爱，还是这个，为什么？一样的动作，好来。我们王炸队第二轮的挑战现在开始。嗨起来。我就是爱音乐，别叫我停下来。我就是爱唱歌，不惜打着节拍。我的妈，我是一个对，唱的确实比四个二队好。好，那这一轮王炸队一共错了五个地方啊。好，所以第二轮是王炸队获胜。对，现在场上比分1-1，打平。来，那我们四个二队做准备，王炸队稍微休息一下。好，最后一轮决胜面对决胜面对。好，到后面了，来吧，决胜。我们选左边最下边，左边最下边，最下边，来看一下。哦，好难呀！凭什么说？插秧错时，三次这个难了，这个难了。是插秧什么？说到我的时候要这样。插秧错时，对，是流行的那个。我，你，我们统一一下啊！我们统一一下，我们，对，就是这样。那我是这样，你说你爱我，爱我。你的时候是我，这个你说你爱我，我说这样，我是什么？我是这样，你说你就说这个，左边吧，左边。好，大家先说一下是吧？对，你是我，我来统一，统一啊！你，我，你说你爱我，爱我。好，第一场吗？第一场，准备好了吗？雄鹰起飞，决胜局四个二组的挑战现在开始。你是 ready？ 哎，这词这么多。你说你爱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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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怎么说？你说你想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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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乐吗？你可别再气我。哎，对了，你怎么说？你怎么说？一起去吃点饭，看见你坐在我们的斜对面，对面坐个男的，一只眼的态度绝对是高潮要来了。
什么说？你凭什么说？说你爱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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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凭什么说？说你难过难过难过，你懂什么才叫做难过？我的这颗心，你又给带不走。刚刚杨洋唱之前，杨洋还商量的特别好，那个我们统一动作啊，你说你爱我爱我，然后到最后就直接，刚不是这样，为什么变调出来？我就是这样。好，我们看一下这一轮四个二队一共错了九处，哦，这个太难了啊！来休息一下，稍微休息一下，王炸队请准备，左手忘记歌词，最后来休息啊，最后四个题。对，还剩下最后四个题目，大宇来选手吧。大宇来选手，别还没听我唱，我最后一个了。最后一个，最后一个。哎，一星啊！一颗星，演一颗星。我是水蛇士，这是我。你是瑜伽士，瑜伽士。我天啊！瑜伽士，这是一星。我一星的，你一星的。水蛇士，对，瑜伽士，说你到底看我。来，那王炸队，请准备你的挑战。等会，上。我是水蛇，你是瑜伽士。好，那王炸队的挑战，三二一，开始。Ready， 嗨起来。大头儿子想和爸爸，我们现在看一看应该做一个什么样的组合动作。来，我们看一下大屏幕。
像这边的这个吧，这边的这个组合动作比较不错。对对对对对，这边很棒啊！我认在张力，我认在唱。我们只适合这边。哎，第二个太不雅了，有点就是不结合，我觉得。第二个有点羞耻，没感。哇，这你们做题目那些词都说了，真的是。第一个比较有美感。好，我们要不然两张都来吧。对，两张都来吧。第一张他们来，第二张我们来。我们赢了，因为他们是输的。对，好，那我们就选第一张。好，这个第一拳那个动作，杨洋做。放屁！我这张到这就没了。我的垫子已经准备好了，就位吧。杨洋分类一下，来吧。你们谁下？根本够不到。我看谁的腰好，谁下分叉。谁的腰都好。谁下？我肯定听不下去了。那谁的腿可以跨很远？你们谁跨的远？我也不是你们队的，你为什么要跨很远啊？就腿，你可以啊，对，你可以。然后那个是坐在地，坐在这个轻松，坐在地，坐在地，往前上踩着飞毯。第一个是坐的，第一个是坐的，坐坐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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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下。就，哎呦，你这是 breaking 的吧？不要，轻点，轻点，别掰坏了，别掰坏了。往前点，手放在前面，肘子要挨地的。对啊，肘子放在前面，那个发射，挺可爱，捂着下巴，捂着下巴，OK， 要捂着下巴。好，来，我帮你。行了，我觉得可以给他一脚踩着了。怎么有点无助的感觉？这个也算。来，左右护法。不是这个，哇，左右两个人跪着，跪着的。对的，我得这样，这边可以去，可以这边，膝盖要冲着他了，往外呢，膝盖冲内，头，你们两个是面对面，然后倒，对啊，膝盖要弯，两个都跪下，你们把鞋，你们帮我顶一下背，外面的手，帮我顶一下背，这样，可以了，好，定住，别动，举高一点，对。要唱大头儿子小头爸爸啊！好，来吧，来准备，好大头儿，太辛苦了，预备，起立，小头爸爸，各自来。站得起来吗？小白，你的腿，你找到你的腿，你能感觉到你的腿在哪？已经不是他没有知觉了。好，来，咱们回到那我们了吗？太难了，对，这个太难了。我觉得今天的节目到此为止。这样，所以说大家看得出来，为了实现梦想是一个多么艰难的过程啊。那今天到这里呢，其实我们的节目呢真的就已经快要结束了。好的，时间过得真的非常的快啊。好的，那几位再把你们即将要跟大家见面的作品跟大家再介绍一下，加深一下印象。好的，从小白开始。好的，其实我的歌都已经发完了。对的，已经见面了，是我第一张全创作的专辑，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上一排三首歌已经发出来了，接下来第四首歌也是最后一首，希望大家都能支持一下。OK， 今年我的第二张 EP 所有的歌曲就跟大家见面了，然后 MV 也会马上跟大家见面，实际也会马上跟大家见面，希望大家都支持。名字叫《若隐若现》。好，我们的歌曲《今夏》就跟大家见面了。对对对，夏宝宝已经出发，已经过分到了个人的实力。收到了。希望你们能一直喜欢和支持我们，谢谢。好，节目后别走，然后我会演唱夏娃的苹果，然后说。今天我们大家玩的还开心吗？开心啊！
很开心啊，开始重来一次。好，那今天大家玩的都特别的开心，希望下次大家还能来我们大排队王牌做客，好不好？好，谢谢。那司机大家可能够快才畅快，本节目由新锦线微软啤酒独家冠名播出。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已经全部结束了，希望所有的朋友们能够持续不断的支持几位嘉宾，好不好？去跳舞，来点创意的钟，独一无二的礼物，专属于你的节目。嘉宾，谢谢，就我们这次结束，谢谢大家，可以继续，谢谢大宇同学，谢谢我们，谢谢大家，谢谢冷漠的太冷漠。爸爸别走，观众朋友们不要动啊，谢谢大家。他们对我主持会站着笑，稍等。冷静一下，大家先冷静，再研究大家一下，好吗？